说浙江省台州市天台县有一个传说中大瀑布，号称中华第一瀑布。我就纳闷了，天台县这2天没下雨，哪来的这么大水量？我派出小飞机前去侦查一下去。小飞机飞呀飞，飞呀飞，沿着河流向上冲，向上冲，你就看我稳不稳吧。稳如老狗，别人爬上去要2个小时，我这小飞机1分钟就能飞上去。我可不当大傻子往上爬，费时费力又他妈累得慌。我就要飞上去看看你这瀑布的水源的源头是哪来的。你别说，这瀑布还挺长的，真是飞流直下3000尺哈。我就建议这景区，你弄几个肤白貌美、大长腿的妞在这瀑布里洗澡，游客肯定多。听我的，准没错。这飞到什么时候是个尽头哈？远处看没多高的，这一攀升距离还真高。要是自己爬上去，估计腿还真的废了。我的还是离瀑布远点吧，别给我飞机弄失身了，再炸机就得不偿失了，1个月工资就又白干了。妈了个嘚的，瀑布原来是这样形成的，撤退了，没啥意思，飞回去还要1会呢。